高爷，你当年口口声声说今生只娶我一人，结果自从你当了皇帝，就左一个妃子右一个美人的抬进宫，我都忍。可今天你太过分了，你居然拉着一个女官在朝阳殿白日宣淫！娘娘，您不要这样血口喷人。朕是怎么对你的，你心里明白。赵丽嫔是怎么死的，徐崇元是怎么疯的，朕有说过一个字吗？朕没有和他有任何苟且之事，你还如此肆意妄为，你实在是令朕太失望了。我令你失望？高爷，你别忘了，当年是你先骗了我。什么凤仪，什么代行皇后之职，其实你的心里压根就没有我。今天我就是要杀了这个陆贞，我就是想看看你能拿我怎么样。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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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珍，皇上，你快走！阿珍，快走！你快走啊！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！你们给我抓住他！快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私报司长甄陆贞，品性不良，为奉诏即擅闯朝阳殿，意图勾引皇上，为政公规，立嗣杖毙。娘娘，我是冤枉的，我没有罪。本宫说你有罪，你就是有罪，给我拖下去！都给朕住手！焕宇，朕跟你说过，朕和陆贞是清清白白。如果你一定要杀他的话，就先把朕给杀了。陆贞，快起来，没事了。陆贞，这一次叫你受委屈了，你先回去吧。皇上，皇上，您该进药了。没事，传监狱，把陆贞送回去。是。皇上慢点。皇上回去以后，贵妃也后悔了。可无论她怎么敲门，皇上就是不见她。好，总算给哀家出了口气。那可不是，皇上这回可是第一次跟贵妃对着干。朝阳殿那么多人，全都看呆了。我看这回啊，可真有热闹瞧了。那陆贞现在怎么样了？哎呦，您不知道，头都给砸破了。哎呀，这个萧贵妃啊，可真是下得了手。这个贱人就是善妒。你去拿一盒雪蛤膏，给陆贞送过去。你就说哀家发了话，叫她好好休息。以后受了什么委屈，尽管来找我。是，这陆贞能入得了您的法眼，也是她前生修来的福气呀。去，找个人去漏个消息给修文殿，把陆贞挨打的事情好好传一传。嗯，是。哎呦，这个贵妃娘娘怎么这么狠心呢？我以前啊也这样被她打过，还好太后娘娘赐的雪蛤膏
还剩下了一点儿，我顺手给你带过来了，你试试吧。这个呀，可比太医院配的管用啊。记住啊，每天抹3次。哎呀，女人的脸呐，就是女人的命。谢谢商师大人。哎呀，这个贵妃娘娘真是太不容人了。就算你和她长得有些相似，那也怨不得你呀。早知道这样啊，我就不应该鼓励你考这个女官，还不如平平安安的在清静殿里面，也不会遭这个罪呀。大人对我的好，我都会记着的。你可记住了，千万别记恨萧贵妃，在这宫里要想活下去，就别跟她作对。过2天你的伤好了，你一定得装着什么事儿都没有，应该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这样大家才不会看轻你。谢大人教诲。皇上，长广王殿下到。皇上，怎么喝起酒来了？你已经知道了，是朕没用，朕管不住幻云。阿珍现在怎么样啊？你没有去清静殿看她吗？她把自己锁在四宝寺里面，根本没回去啊。长广王殿下，您不用担心，奴才今天看得挺真的。陆大人呢，除了头上破了一点之外，身上其他地方都没事儿，估计啊，休息2天就好了。阿珍，你还是去看看她吧，顺便帮朕说一声对不起。哎呀，他那么心高气傲的一个人，像这种事情，他是绝对不会想让我知道的。都怪朕糊涂，一时跟他聊得高兴，结果反倒害了他。还好朕没说他是，否则后果就更加不堪设想。皇上，阿珍，都是朕的错，是朕管不住幻云，朕知道朕对不起他，可他也不能老这样。阿珍，要不你还是把陆贞送出宫去，朕不能再连累他了。皇上，阿珍的这件事情绝对不是你的责任，以前是我疏忽了，而从今往后，我一定会好好护着她。愿得一心人，白头不相离。今天和陆贞聊起你，她句句话都透着开心。可是我和幻云，为什么就不能这样呢？送去的不要，皇上还是没有喝吗？公主不用担心，太医院的人已经去过了，皇上并无大碍。阿雪，你说我今天做的，是不是真的太过分了？公主，陆贞她不过是一只小蚂蚁，你要是不高兴，完全可以从背后悄悄寻个错处，捏死她算了，何苦当着皇上的面闹成现在这个样子？我也是一时心急。依我看，您就再让一步，放下身段，给皇上认个错。等皇上忘了这件事情，我们再慢慢找他算账。公主，您觉得如何？就按你说的做。可是皇上他现在根本不想见我，怕什么？他只是气一阵子。要不，阮娘，在。去替我把封印交给皇上，就跟他说，本宫知道自己做错了，也自知自己没有皇后之德，那枚封印就请他收回吧。是。
参见皇上。平身。皇上，公主哭了一整天，到现在还没有进膳。焕云，是真不对。焕云，这是哪来的？你告诉他，我这一切都好。你们慢点啊，路上小心。琳琅，小心点啊。昨天那事你听说了吗？谁不知道？那么大的动静，各宫传遍了。哎呀，他真大胆，竟然敢招惹贵妃。大人，这2天我不在，司礼进展的如何？大人放心，新年各宫所需要的贺岁客子，奴婢已经安排人住好了。内府局新交了一批金器过来，我们也全数入了库。还有上面派人来说，明日各司的女官都要到仁寿殿会齐，和太后娘娘还有贵妃娘娘一起，共同商议元旦正日祭天的事。礼部上交的单子，不会是你错了吧？往年都是由我来主持后宫祭天大典，怎么今年后宫主祭的名字换了别人呢？太后娘娘，您有所不知，这元旦正日的祭天仪式，向来是由帝后2人分别主持的。往年太后娘娘是皇后，做主祭自然顺理成章。可今年改朝换代，这主祭之人自然就只能换成代长奉印的本宫来担当了。哈哈，你还记得你只是代长奉印？代长不代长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奉印在臣妾手中就行了。一概胡言！祭天之事，向来都是由后宫最尊贵的人主持。如果你是皇后，哀家也认了。可是只是一个小小的贵妃，哀家怎么能容忍你如此放肆？放不放肆由不得您评说。祭天是国家大事，皇上赐我全副皇后仪仗。如果礼部重臣也认为我这个贵妃够资格主祭，那就请太后娘娘不用费这个心思了。好，我马上就叫礼部尚书过来，问他到底收了你多少金子。太后娘娘，这种话您可不能乱讲。不过您也说的没错，这祭天仪式都由后宫最尊贵的女人来担当。臣妾未嫁之前是堂堂的梁国公主，莫非太后您认为，您那位做过贱民的祖父，才叫尊贵？小贵妃，你太放肆了！臣妾绝对没有那个意思。娄氏一族是我朝重臣，娄家先辈贫贱不能移的高贵品德，在大齐人人称颂，谁人不知啊？太后，太后，太后娘娘，臣妾看您年事已高，连坐都坐不稳了，还是好好的在后宫歇着吧。这祭天仪式，
您就交给臣妾，臣妾一定能做得妥妥当当的。臣妾告退。太后，太医，传太医来。姑妈，您消消气。哎呀，这个萧贵妃，她也太过分了。您说，咱们要不要请皇上来，让他好好管一管啊？不用了，前一阵子闹那么大，眼儿还不是一转头就让他哄好了。哎呀，那我想错了。那个小贱人牙尖嘴利，想我堂堂大齐，居然让一个贵妃来主持祭天之仪，简直滑天下之大稽。哎呀，姑妈您不用生气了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我记得宫里还保存着开国赵皇后在祭天的时候戴过的镇国12步摇，我们先把它拿到手上，您祭天的时候堂堂正正的戴上，我保证一定会震惊全场，让那些外臣好好的看一看什么是真正的皇后仪态。这可是我们库里最宝贵的东西了。听说当年开国的赵皇后特地请了12位宫外的巧匠，花了整整3年时间才完成的。因为实在太贵重了，所以各皇后也是每一年只有祭天的时候才舍得戴上一回。前朝的玉皇后驾崩之后，这套步摇就收在库里，再也没有见过天日。玉皇后，那现在的太后娘娘呢？太后娘娘不是先皇的原配皇后，是玉皇后去世之后她才被扶正的。这套步摇听说只有原配皇后才能用。那太后娘娘指明要这套步摇，恐怕是想在祭天的时候压萧贵妃一头吧？可不是，不管他们怎么争，到时候咱们把它交上去就完了。大人，寒光殿那边有人传旨来了。奉贵妃娘娘谕旨，令司宝司将镇国12步摇交到寒光殿，钦此。臣接旨。敢问阮姑姑，这套步摇，贵妃娘娘是不是想用在元旦的祭天大典上？你问这么多干什么？可是太后娘娘她已经……住口！阮姑姑，玲珑她不知轻重，她的话您别放在心上。贵妃娘娘要这套12金步摇，我们司宝司本应立即奉上，但这套步摇是黄金所制，又在库里收藏了好几10年，光泽肯定不如从前。如果现在就给您拿回去，贵妃娘娘要是在大典上带出来，肯定也不太好看。要不我现在马上让人去重新翻新一下，过2天再给您送过去。好吧，谅你也玩不出什么花样。大人，您真要把这套步摇交给寒光殿？萧贵妃这次是摆明了要为难我，不交她会治我的罪，交了娄太后肯定也不会放过我的。哎呀，那当时您为什么不直接告诉阮娘，就说太后娘娘已经要了她了？这世上最愚蠢的事就是拿一尊大佛去压另外一尊大佛。那可怎么办啊？要不咱们请皇上……我记得之前查账的时候，库里好像还存着一顶累金的凤冠。有是有，不过那是前朝魏国的东西了。那你赶紧把它拿到营造部重新修饰一下。另外这套步摇你埋到土里去，过6个时辰再挖出来给我。陆贞，你这么急着找太后娘娘，到底有什么大事啊？太后娘娘，上士大人容禀，微臣私自求见，只是想冒昧谏言。这套镇国12步摇虽然名声在外，但若是微臣看来，这并不适合太后娘娘。何出此言呢？这套步摇毕竟是当年做的老东西了，贵重是贵重，可难免有些陈旧。可这套凤冠就不一样了，太后娘娘您戴上它，一定会庄严肃穆、华贵无比的。拿上来给我看看。
这凤冠的金丝编的是挺漂亮，可是你忘了，后宫之中，只有皇后才有资格佩戴凤冠呢。太后娘娘，您有所不知，这套凤冠并不是本朝皇后的凤冠，所以您就算戴上也无妨。哦，这顶凤冠是魏国冯太后当年垂帘听政时常戴的。前魏是鲜卑族最为强盛的王朝，冯太后当年临朝称制10余年，更是天下无人不敬佩的女英雄。我大齐疆土约有1半得自前魏，朝中不少老臣也都是鲜卑旧将。太后娘娘，如果祭天的时候您戴的是这顶凤冠的话，我相信那些前魏老臣肯定会对您心悦诚服。诚如上士大人所说。好，不要你拿回去，凤冠我留下来了。谢太后娘娘，那微臣告退。等等，你刚才说你是司宝司的女官？微臣陆贞，现为8品司贞。你就是陆贞？过来，让哀家好好看看。的确是个漂亮姑娘，依我看，比贵妃还要漂亮几分呢。上次的事，哀家知道是你委屈了。谢太后体恤。凤冠的事，你是怎么想起来的？微臣听说太后娘娘是鲜卑人。啊，真是个有心人呐。姑妈，陆贞这孩子啊，可是我亲手提拔上来的，平常就伶俐得很。您还记不记得前回万寿的时候，他还给您做过一顶有鲜卑寿字的百寿锦帐呢？记得。还有，那只白瓷净瓶，也是你做的吧？上来，上来，哀家早想和你好好谈一谈了。是。皇皇上天，照临下土，极地之灵，降甘风雨，庶物群生，各得其所，弥筋弥骨，敬拜皇天之护。勃勃之土，承天之神，心甘风雨，数会白骨，莫不冒者，既安且宁，敬拜下土之灵。皇天厚土，供应我大吉苍生。皇上万岁万万岁，娘娘千岁千千岁。太后娘娘驾到！参见母后。参见太后娘娘。免礼。太后娘娘，这莫非是冯太后的？被盗！被盗！被盗！被当是什么意思？贝当就是鲜卑语里万岁的意思。
查到没有？那个破凤冠，到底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哪还会有别人？那东西只能出自司宝司，不是陆贞干的，还会是谁？没想我一世英名，这次居然栽在他手上。原以为他会乖乖把步摇送过来，就一定会得罪太后，但是没想到，他竟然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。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他这个八品的长真聪明，还是我这个贵妃厉害。后天是元旦3朝，3品以上的命妇，按例是不是要入宫朝贺？是。命妇们会先到仁寿殿拜见太后，再到含光殿来拜见公主你，最后再去金华殿，在那向所有有品级的嫔妃3跪9叩。那么按例一般都回赠他们什么礼呢？按照惯例，一般都是衣裳、笔砚或者钗环首饰。内侍局那边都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。那要是今年我只想给命妇们回赐钗环首饰呢？公主，你是要？司宝司的人那么能干，连前卫的古物都挖得出来。那么今年过年，索性就让他们更忙一些。进来吧，阿展。阿展，阿珍，今天有没有人来司宝司找你麻烦？那内史局那边有没有什么情况？没有啊，出什么事了吗？那就好。阿珍，这几天你一定要注意，多加小心。如果哪个宫的娘娘找你麻烦的话，一定要第一时间叫当娘来找我。你是说含光殿那边？我把话说开了吧。今天祭天大典上，凤冠那件事，是你做的吧？是又如何？他要不摇我就给他了，难不成这样还有错吗？得罪了萧贵妃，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我又不是故意要得罪他的，是他没有缘由的总想把我折腾死。朝阳殿是这样，12不摇也是这样，难道他每次欺负我，我都打不还手骂不还口啊？那麻烦你在做所有事之前，都先跟我商量一下，可不可以啊？你只是个侍卫，他是后宫之主，你不用怕。太后娘娘说了，要是有什么事，她一定会替我撑腰的。太后，你怎么跟她扯上关系了？你放手啊！我跟她非亲非故的，能有什么关系啊？只是他老人家心肠好，他说了，要是萧贵妃再敢来欺负我，他一定会帮我做主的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娄太后她根本就是一个恶人，你忘了她是怎么对付周太妃的了？那又怎么样？在这宫里，谁敢说自己的手是完全干净的？你怎么那么糊涂呢？那萧贵妃她只是有点小心眼儿，她不是什么恶人，而太后就不一样了，她装腔作势，杀人如麻，你跟她在一起是不会有什么好下场的。高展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什么叫做没有好下场啊？你明明知道王尚仪是萧贵妃那边的人，她前前后后整过我多少次？当然，太后也不是什么活菩萨，但至少她不会像萧贵妃那样不分青红皂白的要我的命。你是不知道娄氏她是怎样的心狠手辣。不管怎么样，你以后给我离她远一点。给你？你是我什么人呢？你凭什么这样跟我讲话？他们两个怎么吵成这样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哎，别去，回来，人家小两口吵架，你跟着掺和什么呀？可是他们这声音也太吓人了吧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两个人越吵呢，就证明感情越好。你要是相敬如宾，什么那些都是狗屁，都是一些屁话。你想想，假如一个人连跟你吵架的兴趣都没了，那肯定就是不喜欢你，对不对？不懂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笨呢你啊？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比如你喜欢吃一口酥，对不对？你最喜欢它的表达方式就是拿起来把它放到嘴里，然后越嚼越香，越嚼越香，就证明你喜欢吃它。可你要是把它供起来，就证明你根本不爱吃它，对不对？我明白了，所以以后我越是欺负你，就代表我对你越好，不是？是不是？
不是，高展，你有脾气用不着在我这儿发。你放心，不管是太后那边还是萧贵妃那边，我都会敬而远之，省得再惹您这位高大人生气。现在，你可以走了。我说这么多都是为了你好。如果你嫌我多嘴的话，我不说就是了。今天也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走了你就别回来了。下官参见大人。免礼吧，你来干嘛？下官是专程来送节礼的。皇上不在。怎么，皇上不在这里啊？皇上临时去了含光殿，说要在那儿和贵妃一起召见郡主们，你就直接送到那边去吧。谢谢大人。享了心，把手握紧。